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1年2月3日，今天这个节目啊，来谈谈昂山素季。昂山素季那是一个新闻人物啊，当年获得诺贝尔和平奖。后来呢，他当了官之后呢，这个是对罗兴亚人进行镇压，他支持军方，美国也很生气啊，有很多人主张把这个奖给他收回来啊，等等，也可见昂山素季也是一个这个机会主义者，并不是一个很完美的人权斗士，对不对？这个俗话讲啊，这个养老虎啊，有的时候就被老虎给吃掉啊。这个部队到了发展到一定程度啊，这个真是伟大不掉，何况这个缅甸是拥有这个悠久的军事啊，这个独裁统治这样一个国家呀。这个你像这个昂山素季他爸爸就是昂山将军嘛，这东西讲起来，这个缅甸历史这方面故事太多了，我曾经看过一个传记啊，讲这方面的事情。昂山素季也是因为这个主张这个民主自由法治这套东西鼓吹了很多年啊，被软禁了很多年。美国有一个男士挺崇拜他的，也或许是爱上他了啊。当时也是这个通过游泳的方式啊，就去见这个昂山素季。这个故事大家从就网络上点击看一看，那都非常有趣儿。没想到这样的一个人上台之后，一个是支持军方镇压罗兴亚人，另外呢，这个还到北京去，这个拜访这个习近平啊。还希望通过和习近平合作能搞点物质利益啊，这哪想到习近平想法不一样，习近平现在是要搞中华民族的复兴啊，颇有一点当年这个纳粹希特勒的雄心壮志，所以很可能在这个缅甸这个军事政变这个问题上背后在里边点火浇油啊，这一点是不会是空穴来风啊。我第一时间看到这个消息之后，当时我就发表了一个节目，讲的一点点啊，比较委婉的、啊。现在看来更多的证据出现了哈、啊，也就在这个事件发生前一个月，你想这王毅跑到这个缅甸，他来干什么？那不就传达习近平的伟大领袖习近平的指示吗？习近平精力充沛，什么都要管呢、啊，要管全世界。你想，这个美国这个在美国搞统战都能把川普搞捅下去，你想何况你缅甸，所以他刚走缅甸就政变了啊。今天看到说缅甸这个部队啊已经讲了要把这个翁温啊和昂山素季要关到15号，马上就要判刑了，两个人还分别一个人给个罪名啊，最可笑的时候竟然是给这个昂山素季的这个罪名啊，竟然是什么呢？违背了这个缅甸进出口法呀，说是他因为查到了证据啊，在他的住所搜到了一部什么呢？禁止进口的对讲机呀、啊！你说多荒唐，欲加之罪何患无辞，实在找不到事儿，干脆整个对讲机吧。那一个呢？那个温敏呢？被控违反缅甸灾害管理法，这件事啊，说要判刑的话判2年以下呀，好像不长啊。那么昂山素季那个罪呢判3年以下，他对这些人只要一判了以后，他这个希望他们政治生涯也就结束了。你想这个军方是运作的老长时间了，我估计精心策划好了，说不定王毅来了以后已经把这个消息跟王毅讲，我们要政变怎么样，你能不能别谴责我们。那中共肯定不谴责，中共高兴坏了，因为什么呢？一个是专制政权，他不希望自己周边的国家也是民主制，因为什么？你想他这个周边这些小国，如果越南民主化了，柬埔寨民主化了，这个南韩民主化了，朝鲜民主化，那习近平那不变成是孤岛吗？很快就民主就窜到国内来了，内地来了，所以他肯定是不喜欢民主啊，尤其是讨厌这个诺贝尔和平奖这个称呼啊。你看刘晓波不就因为有这个奖在身上，最后习近平手段都是非常极端，让他死在监狱里了，对吧？因为他是大连人嘛，他那个
大连国宝管理他的时候，贺文都一起管理的，我的户口就在那儿了。我听那个有些人讲，说是这个刘晓波他爸爸什么，是部队的干部哈。刘晓波三年劳教也在大连，这个习近平一定叫他泯灭，最后死无葬身之地，很惨呐、啊。他肯定对昂山素季获奖这个事不喜欢，厌恶专制，厌恶这个民主选举。现在正好这个缅甸民主转型是和平交接十年了，三次选举，对吧？那这一次选举，昂山素季又获得很高的选票啊。去年十月国会大选呢，昂山素季领导的缅甸全国民主联盟压倒性的胜利啊。那么军方就说呢，选举出现了舞弊了，采取行动啊。于是就在这个就发生这个军事政变了啊，关押了昂山素季和温温呐、啊。那么然后就给他抛出了这个罪名了啊，这是二月三号要起诉啊，开始起诉了。那就等于说军管全部掌握政权了，人家已经得到了这个最大的后台啊，这个大户方啊，老邻居习近平的支持，对不对？那说句不好听的话，那你习近平的军队如果解放军换上服装在里边走来走去做点事，谁都知道他是不是缅甸的，对吧？那当然从目前没有这个证据了啊，但是肯定是王毅去了之后，我相信至少向他通报了情况了。这说明什么？说明这昂山素季没有控制军队啊，他很难控制军队，因为他这个能力你想这个是很柔弱的，这再加上施政过程当中这个也是很多缺陷，你不能讲他是完美的，他肯定不完美。另外我觉得他当个一两届也没有必要老是昂山素季，你让这个对立派什么让他们也执政，对吧？比较公平。那当然了，军人这个政变也不好，这是一个不好的传统啊，恢复到十年前那个状态了，这个不是个好事，是倒退哈、啊，这一点我反对。但是我也反对总是这一个人昂山素季，你这一个大脑就能统治这个国家永恒吗？不要这样，他爸爸就已经当过了就行了呗，干个一两年，让那些年轻人上去。你像一个古稀自年70多岁老太太了，你整天在台上，你能有什么本事把这个国家治理好啊？那当然我没去过缅甸了啊，本人是看了些媒体报道，这个估计是和泰国什么柬埔寨都差不多，柬埔寨也是终身制，那不一样吗？现在对吧？越南改革了，但是改革这幅度也不是很大呀。那么再讲这个行动政变之后，你看联合国这个周二啊，安理会紧急会议啊，谴责这个军方啊，这个而且这个美国这个发布的这个声音是最响亮的啊，这个谴责这个缅甸要给他制裁。你想制裁拜登拿什么制裁？拜登现在是压力很大呀，因为他这个上来之后面临着美国现在疫情严重这个问题啊，经济一路下滑，还有这个川普的这个共和党的这个对他的指控啊，就等等。第二轮弹劾还没开始的，2月9号嘛。所以他无力顾及这个国际社会，包括缅甸这件事儿。那当然他这个态度，这个布坎尼这个美国新的国务卿啊，他这个是谴责这个缅甸比对这个维权律师啊，这个郭飞雄这个事儿关注的力度大一点，但是没有实质作用了。那军方不管，军方心想我背后有两个老大，一个是习近平，是普京啊，你看他也是学习普京啊。普京不就是把这个他的这个对立派抓起来吗？对立派叫什么？叫纳瓦尼啊，也判了3年半，对吧？你看缅甸也学习他，也准备给这个昂山素季判3年多，对吧？那习近平也是，习近平把那个人大炮判18年。这个财产全没收啊！你看他们都是一路货色，都是哥兄弟，所以说在这个联合国马上是这个杯葛联合国的有两个国家，一个是俄罗斯，一个是中国。你想这个联合国是态度非常明确啊，联合国秘书长
缅甸事务特使啊博格纳强烈谴责缅甸政变，表示联合国安理会必须集体发出支持缅甸民主的明确信号，对吧？但是没有用啊，现在有两个15个理事国当中，这个中国和俄罗斯使团表示嘛，他们需要把这份声明送到各自的首都进行审查呀。你想想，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怎么说的？联合国安理会2月2号就缅甸局势举行磋商，中国建设性的参与了相关讨论。但是他讲什么呢？讲的冠冕堂皇啊，我们是友好的邻邦，我们要有助于缅甸的和平和解，避免激化矛盾，使局势进一步激化呀。这个说中方对安理会正在讨论的内部文件遭到泄露，表示不解和震惊，这不符合安理会的工作规则，也不利安理会的团结互信，他不支持啊，你看都会讲啊，其实就是不支持呗。他是支持什么？这个军事政变这个政府，因为这个对自己有利啊，你帮助他支持他军政府政变以后，可以搞一带一路，继续大搞一带一路哈、啊。现在已经在一个港口不搞了个项目啊，就习近平心想，你如果政变成功，我支持你，以后你听我指挥，你就变成一带一路这个经济带上啊，这个其中的重要的一环呢、啊，就等于中国控制了这个缅甸了哈、啊。再加上军方那些人将领们都见到习近平啊，据说习近平和这个军事将领这个司令啊见面的时候，是两个人是这个相谈甚欢呢、啊，一路火色，你想，所以说情况挺复杂哈、啊。因此，本人认为啊，这一会儿很可能这个标志着缅甸的这个民主政治啊，这转型啊，就是失败了，进入一个新的阶段啊。新的阶段就是什么？第二轮的这个军事专制独裁这个统治了。翁敏也好啊，昂山素季也好，可能就要坐牢了，或者是远近啊。那下一步肯定是要判刑啊。这个温敏呢、啊，将判2年，那么昂山素季呢，判这个3年。这一切都是俄罗斯老大哥这个做的榜样啊，中国老大哥背后的这个支持啊。你想昂山素季有苦难言，你怎么敢和这么大的一个敌对对抗啊？这个情况是非常非常的这个复杂呀。所以说现在这个在中国的周边地区，你想这个缅甸是顺从习近平的指引啊，给拜登出个大难题啊，拜登一上任就跑。头碰的这是山响啊，心想这个中国心想，我叫你不搭理我，不给我打电话，这个还谴责中国这个新疆啊，这个种族灭绝和这个反人类罪哈、啊，延续这个蓬佩奥留下的这个成见呢、啊，和我们对抗，我就给你玩一个大牌呀、啊，现在这个大牌打出以后，你看拜登抽的不知该怎么办、啊。如果当初这个不和川普竞争权力，让川普干的话，我相信习近平不敢呢。川普还是厉害在这个问题上哈。这个当然了，这中俄阻挠安理会谴责缅甸政变，也是一个很麻烦的坎儿啊。那么今天的海外奇谈节目到此结束，非常感谢广大网友的收看，谢谢，再见。